呀，怎么都跑这屋来了？咋的？刚才那个爷爷咋都跑你这屋来了？爷这屋大。抓爷袜子了。他吴姐，好看呢，小老弟，听到没有？爷爷，我发现这段时间又胖了，大姐，你又给爷爷又养胖了。你看那个脸，你看他那腮红再胖了，好像吃肉这好吃的，这不合口了。这是啥饭呀？这个都是说的明明的菜炒了，刚刚是生的。爷爷好开玩笑，他说啥你也别生气，知道吗？不生气，不生气。他能吃，说明他消化得了。就你给他吃就行。12个馄饨，还得吃一个粽子。你看，我就从这看，我看爷爷又。你看他后背，你看这个肚子都变了，爷爷，你看这肚子都起来了。爷爷，你胖了。真胖了，这帮人再不干活还瘦了，我的肉干不起来。你看有红是白的，天天红参喝着，你看气血好，他当然柳红丝白了。红参这个小爷爷，今天再给你做个好吃的。今天我妹妹做那个糖糕，她也愿意吃。糖糕，给你做个糖糕。做个糖糕。哎。我的梦想嗨，今天给大家做个晚会的美食。糖糕，先烧开水，大糖糕。水开了放面粉。对，水开下面，一定要是烫面油炸糕点那种啊，把面烫熟了，然后炸出来才好吃。水的比例就2:1，然后全程用小火搅啊，烫熟为止，没有干面粉。我们安徽老家的糖糕，来兑馅儿，红糖1公半碗，白糖，刷油，等会倒面，烫的面给倒出来了。烫这个面一定要用不粘锅啊，要不它粘锅。先把面给它晾凉了，然后我们掺干面粉，来晾凉了，面冷凉了，我们加点油。哎呦妈呀，吃个这糖糕那么费劲，又得加油又得加面。撒点干面粉。好嘞。干面粉是起到什么作用？就是炸好的时候，它的外表酥脆，里面酥软的那种。哦，就是普通的面粉是吧？对，就是普通面粉，就可劲揉吧。揉成这种光滑面团，然后揉成长条剂，再揪成小剂子。面烫好了是全程不沾水，烫不好的沾水，揉成小剂子。看，这帮阿姨们在学习呢。不对，这帮姐姐们在学习呢。哎，没给那家伙的。好家伙，还怪厉害，左右开弓都会呢。揪成小剂子，然后用2只手给它弹成这种小。没有几个会2只手的，你别搞高难度。1只手。你还挺厉害的。看看安徽、山东一结合，美食立马不一样。强哥看，咱们女家酱厉不厉害？厉害。哎呦，这个辅助降血糖的姐妹们啊，放心大胆拍，效果嘎嘎好。不一样。把这个糖，这是红糖跟白糖，看你自己口味喜欢吃什么糖就用什么糖来做。红糖和白糖，掺红糖炸出的颜色好看，然后里面掺点面粉，掺那白面粉是起到什么作用？就是那个炸的过程中让那个糖不容易流出来，不容易捏成小窝窝，然后把糖包到里面，用这个虎口慢慢给它口给它收紧。你看早晨2个，晚上2个，这口一定要收紧，不收紧炸就容易烂。油烧成6成热，然后就给放饼皮往里炸。 6成热，下锅开炸。沿着锅边放，不容易把油溅出来。对。错了，炸出一点。摇那一半没活动。不动了吧？摇不动，我给你撅撅。别用手拿也夹不住。能收个像。哎呦，爷爷一口下去半个没了，都是这老妹儿的功劳啊。做的好吃。